新闻头条马上来关心今年第一号台风尼伯特，今天凌晨已经增强为强烈台风。气象局最快在今天下午就会发布海上台风警报，而星期四、星期五是台风最接近台湾的时刻，不排除最快周四清晨会发布陆上警报。提着大包小包的行李，不少到兰屿旅游的民众提前搭船回到台东，因为尼伯特台风逐步逼近台湾，打乱了旅行计划。本来是明天才回来，还是赶着回来比较好了哦。对啊，不然在那边好像困在孤岛感觉。正常都正常小时回来。已经增强为强台的尼伯特台风眼越来越清晰，目前它的中心位置来到了鹅銮鼻东南东方约1460公里的海面上，正以每小时29公里快速朝西北西移动。气象局说，台风路径偏南，最快6号下午就会发布海上台风警报。太平洋高压它的西缘就刚好在我们的陆地和我们东方海面之间，只要有一点点差距，它可能就是不一定走海面，而是比较接近陆地。如果台风它未来行进方向和速度，正如我们所预估，我们会在明天下午到傍晚之间发布海上台风警报。气象局表示，尼伯特增强为强台，台湾东北角将首当其冲。今晚开始，外围环流就会影响台湾天气。周四、周五是最接近台湾的时候，最快周四清晨发布陆上台风警报。而先前大雨淹水的桃园机场，面对尼伯特来势汹汹，交通部长贺陈旦保证，这次绝对不会淹水。昨天我才到桃机那边去，对于他们在这个因应上面，再给他们做一些检查跟要求。我想希望这些事情能够在短期的措施里面能够发生它的效果，但是最好当然是避免不要有太大的集中的风雨。有信心说这一次不会淹水？我们有信心。另外，受到台风外围环流影响，6号到8号往返兰屿客轮暂停行驶。绿岛交通船也宣布，明天只输运旅客回台湾，7号、8号全面停航。记者综合报道。